题，为什么男死者根部全部戒了？我放了点姜，拿去炒蛋了。我的名字叫杨爱莲，本是个本本分分的家庭主妇，可却有个奸诈狡猾的丈夫，他的名字叫查理。为了自己的事业，居然把我送给了公司的高官。从此以后，我也性情大变。西门和金莲是我们家的租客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对西门有一种特别的好感，尤其是西门锻炼身体的时候，我都会躲在一旁偷看。每当看到西门和金莲吵架，我都会假装过去劝架。这实在太过分了！啊！你说我过分，我就过分给你看。你快干什么？停吧，停吧！你神经病啊你啊！此时我才知道，原来金莲这个贱人是靠一瓶安眠药拿捏西门。等有机会，我会让你把整瓶吃掉。现在家里又剩下我一个人，查理说是去外地出差，实际上是有了别的女人。我每天下午2点都会在家里洗澡，有个老色批邮递员都会来偷看。这次我故意把他叫进房间，看他有贼心没贼胆的样子，不由得发出冷笑。这件事后，我终于想明白了一切，我要彻底改变自己，为自己报仇。到了晚上，查理回家后就假惺惺地安慰我：那天晚上的事，你当是帮我的忙，接几宗大生意吧，别放在心上，小儿科嘛。人家美国还有俱乐部呢，你就当自己入会了。你喜欢的我就照做，无所谓。为了让查理放下戒心，我就假意原谅他，并表示为了他的事业做出点牺牲也值得。于是查理才放心大胆地喝下了我加了料的汤。还不去帮我盛饭？以后你可以不用吃饭了。我不吃饭吃什么？如果有人烧给你，你可以吃元宝蜡烛。不过我想不会有人烧给你。你给我吃了什么？你不知道这世上有报应的吗？干掉查理后，我就给他的上司打去了电话。我老公叫我打电话给你，他想约你明天来我们家吃饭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时间？当然行了，就是你老公不叫我，你叫我，我也一定会来的。好，明天见。好，明天见。随后我便把查理拖到浴室分解。次日，上司如约而至，我为他准备的自然是用查理做的美味佳肴。吃过查理后，我给他下的断肠散也发作了。眼看上司断气，我就把他装到木箱子准备抛尸，可他实在太重，很快我就被邻居发现。原来他是想找查理帮他修水管。那太不巧了，我老公和几个朋友回到大陆去做生意，我想起码有2-3个礼拜才能回来。不要紧的，也不是漏得很厉害，过些时候再修也可以的。得知查理不在家后，邻居就热情地帮我推箱子。我如果拒绝，肯定会引起怀疑。可在半路上，邻居居然发现了箱子里的血迹，我只好先把邻居打晕。处理完尸体后，我就把邻居绑到了他家里。为了让他死个明白，我就把他和查理的那点破事儿说了出来，随后便一刀扎进了他的腰子。为了掩盖我的罪行，我先是打电话约老徐到邻居家修水管。我3分钟之内到，拜拜。嘿，好美呀！然后把老师打晕，再把现场伪造成2人同归于尽的场景。果然，警察来了以后也没找到破绽，因为2人生活都不检点，尤其是邻居大妈对2人的评价。哎呀，别说了，不知他的事情啊，3天3夜也说不完。既然现在障碍都被扫清了，那我就要对我心心念念的西门下手了。西门想和女朋友换间大房子，于是我就把房子重新装修后租给了2人，因为这样我就能整天看到西门。那我们结婚之后，慢慢的存点钱，就可以买一间大的房子了。早晚被你抱的人是我哎。这天，我趁西门和金莲分开的时候，来到了金莲家里。由于我平时对他们都非常照顾，所以金莲对我并没有戒心。进屋以后，我就掏出了西瓜刀，并且逼他喝下了整天拿来胁迫西门的安眠药。眼看金莲晕了过去，我才放下心来，这样警察就会认为他是自杀。回家以后，我就准备对西门下手。我先是将他迷晕，然后把他绑在床上。等他醒来后，我就换上我最漂亮的婚纱向他表白。可关键时刻，金莲居然带着警察赶到。此时我才知道，原来他喝的那瓶是维他命。我被带到警局后，就知道了自己的结局，于是就把事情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到这里，我的故事也就结束了。我们下期见。